还有第三个什么？对。第三个好像是2个人感觉他是要得分，就是有打呼声，但是那么大声比他们小，他们2个单独比较出来。我录你吧，你不要录我，你录不到我了，你不够我时间长了。啊。台数。可以耶！那题我一样。啊。年轻很多，真的。你为什么看我头发？你看到吗？真的，年轻很多。我爸爸自己还要拍照。800日元，然后可以拿一个写一写挂在上面，然后看你是什么生肖，你看这都有。应该把愿望写上去。就造型了这个。你要住在哪里？住上怎么给人家在那乡？清水只而已。你有住东边。我小变身。这个天气好像云顶的天气啊。云顶应该没这么冷吧？它早上正冷的。有。啊，中午就有了。你早上你是要穿厚厚了，没有啊？你搞不定了。马来西亚的人，就你看到有猪。所以他打血的话，最后再把它烧掉。是吗？我不知道，我乱讲了。我自己手不是。突然间很多人来啊。好了，我走出去好了。走。你们到了。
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该拍可以啊，我拍了。拍好了，哦，我们拍登山。啊，帮我们拍啊，帮我们拍。忘记掉啊。我跟宝文讲啊。我跟宝文讲，愿望只有跟笔姐讲就可以了。是好了，其他没有了，他的东西做好就是其他没有了。不需要光的关系。不用光。拉一拉了。还讲这种东西？那下去可以泡脚。可以去泡。刚刚。我们要去一个地方哦，他那个鸡蛋放在去而已啦，他鸡蛋放这里会小的。哎，我都没有拍过，没有拍照片。对对。那是我们宜兰家庭带我们去了，包 taxi 去了。哦，他包车了，包车了。三四千，3、4千块。哦，一天哦。啊。才一天。一天啊。台币啊。做的吗？哦，不能，他这个话不能做。不能做啊。哦，不能吃东西啊。可以做，不能吃。对，不能吃。很美啊，这些。可以走啊，你不会走。在这里吃。
あれもおみくじみたいなもん。在偷看啊，在偷看啊。你看狗要偷看的吗？狗要偷看的，还在拍东西啊？你要偷看什么？要什么愿望可以写，那对我大家把问你要什么愿望可以直接讲就可以。我就讲嘛，什么意思？我意思自己的愿望发现，不懂我讲话哦。啊，这好像不是有事情。然后要多少我这个孩子要去调整。还有点人哦。嗯。来太阳下。哎，什么事？啊？拍的怎么样？还好啊。还在挂在这。不错啊。有在拍吗？有啊。还要用手机确认。现在这样有吗？有啊。在走住啊。所以绿色是有的。对，绿色是有。你是红色，你是红色。不错啊。不错啊。这是第一线观看的。嗯。第一视角。第一。啊，小心。POV。就是罗素啊，就是他的那个一个角色的，就是他有这个本子的。还有咩？那是我系喺罗素下找到文过，我讲每个角色有。是罗素。日本也有吧？其他地方没看过哈。就我们的身边上折一个龙有。哦，衣服是。
去开过，我们去开过，我们去哪里都没有。而且这里因为那边有点点湿，所以挖起来有点好得多了。因为这拉真的冷咩？嗯，哎呦，左靠近没拍到我在镜头才又出来。我在靠近宝宝的，我镜头就没有出来。哇，都长起来。对，我跑比较好。我没有这样说嘛，我穿着很紧啊，跟那个不发的。我知道你那里更好穿哦，我那里在那边就这个。你买给自己看啊。他说你想要去哪？你就是开心的。我看这看完了多少文？那个网页还不是还有？还有啊。看起来很久。对啊，你攀墙过了。你不要教不好啊，东汉没这样过来啊，要攀墙。来这边就好。他们来的。那个切入镜头了那个。你想上厕所？哦。你刚才有开一个厕所嘞？那拍也很美，拍到这里。厕所哪里不懂？你又大学在哪里？那边看到那边，前面。啊，你再走过去走橄榄。橄榄是那边哦。啊。对，这个角度不错。我收到。是哦。你不懂看。不要跟他同龄的。你功课群。对牛弹琴啊，很难啊。功课群主要不是我。对，爸爸讲对牛弹琴，是我们。这不是我。再走这里走过去啊，再走这里啊。哦，旅行团来。拍的人姿势没有这样美，这个人姿势比较美。啊。哦，天气很冷哦。没有看到了，logo 看到了，就在门口啦。哦，你在外面那边手洗。对，走。没有吧，在这里。看，就这一间。在外面啦。我现在在这里，走去这里就是了，就这一间。你们去前面。你走，先好像回去，这边竹子通。放水放流。
屌人。这个船啊，这边啊，射气哦，它的冷气啊，库啊，库会射下面。这是结婚的那种，看你就懂2个字罢了，结婚式啊那些，好像很懂啊，懂2个字。所以他讲什么？爸爸，我看得懂，你没有看不懂是吗？他这种字啊，这种字给我们看了，这种看了。啊。哦，你烧在外面，要坐外面呢。可以过啦。啊，等下你还要喝什么喝？不要喝了，我这有水，拿2罐水来。不打喝喽。还好他有拿，没拿现在又出来啊。现在完蛋了，这妈咪来了。我要去尿尿。哦，妈来到了啊，很快哦。很好辨认，不用走太远，等下我们走另外一条路会。而且现在几点了？没有啊，它下面还可以再走一下。那要不要喝热的？可以啊。偏夜。它有热的吗？如果不有冰凉啊，对啊。这个你们的那边可以用啊，这个。后来它好像改了，不知道跟谁合作。你们现在那个什么街头那个啊，你们那可以用好像。街头支付。啊，对，你们那可以用，我那时有看。哎，不要喝玉米浓汤。那个玉米啊，这里啊，这个好喝啊！我是想喝那个星巴克。星巴克。有了。那个玉米浓汤是热热的，你知道吗？玉米浓汤是热热的，可是他点不到应该卖完了。卖完了。他有个选择卖哪一个玉米浓汤？这个哦。他卖完了刚才。我那时候卖已经很多超了。这好像是专门卖这种。哦，这比暖暖包有效，只是暖暖包比较贵一点。哎，没有，刚刚有说没有。我冷了以为他们刚才就点这个，就没问题。还有人问的啦。哎，你是买那个什么消水肿那个吗？对不对？靠，你真好。就是日本很推的一个什么消水肿，可是然后他们利尿剂吧？就冷。哎，你问到一个吹车下面留言都在讲的，因为消水肿是有利尿剂啊，没有其他东西啊。不然它怎么消水肿？重点是下面就有留言说不没有消失的水跑去哪里？尿尿啊。啊，这样就利尿剂啊。那你喝水会不会尿尿？那不一样。你看，它是原本的水，应该是甜的这多余的水跑去了哪里？这是果汁啊。哦，对啊，利尿剂。那你可以。那你要喝看那个什么日本的推荐，就是买星巴克美式然后加有，对。哦，是哦。那我看过。然后他们说很好喝哎。哦。利尿剂这我了解，下次我买过给你。哇，紧张哦那时候。然后上面大家每个都要尿尿。那我在高速公路尿，因为忍不住了，看人家在哭。那个超夸张的。不过那个。跟冷跟厚。
要往哪里走？直走。脚比较好一点啊。看着比较好看。啊，没有，因为啊，因为做得很累，我们做得我们没有休息到啊，做得没有休息到。一点没有休息到。太累了，那个脚也负担了嘛，有一点点拉到的味道。啊，现在是走路有感觉，可是这边会痛，可是你每个东西至少啊走路可以走啊。你摸你的裤这边啊，冷冷的，有冰感。没有，把姐啊，他其实穿那个厚的袜子也不冷的。你看啊，这个地方啊，冷冷的，你感觉到有水了，因为是雾啊。哦。所以穿牛仔裤不大适合了，它会积水啊。哦，你讲的那个地方有，我有你的朋友在说的。你今天穿那个袜子哈，你没有保暖到，我去做。没有啊。没有保暖到。这个水没有停的啊，它是山水啊。不可以了。快在这里洗手。洗手可以。洗衣服还是干嘛？啊，可以，洗衣服可以。不是洗，我说洗衣服。洗衣服不可能啊。洗衣服。洗衣服还可以洗澡。好像说啊，说这样做，我这样看说是不是中国的？他会嘉欣他讲漂亮，我就给2.2。结缘。小心这里啊，小心。在里面啊。这个我们都不会看，我不看了哇。阿飞喜欢看没？我抽真好啊。这个在当地的不怕冷啊？不怕冷。不怕冷。但是做工都没懂，做工。它在里面啊，里面有暖气的。习惯了嘛，他们有暖气的，习惯了没有暖气的。我们这种还没有冷过那个广州啦哦，没有去玉龙雪山更冷啦。差不多起货了。轮子坏了。啊，差不多起货了。我没有。再闻它的。果然没开了，开了。喂，你带过来。是吗？我这是冰啊，我讲。快快，这是。
你哪冷到这样啊？没有，但讲课这个明明就是这样。走。呀。看有谁没有出来？出完了吧？我都不要这个自动门好像行一直要开开关关。没有，它发出的声音，这有人进来。哦，那个叮咚叮咚啊！好。他买2个，他买2个公司啊。没有在里面，我们。我的没有给到，没有，但是我给他没有啊，他给我，他再给我拿，那个给我开，那个给我开。事务所。帮我跟保温开好。来，阿姨给他拍照片。拍照？嗯。你不是很会拍咩？才就姐妹没关系。还没有手，还没有手。要脚哈，要脚吗？脚不要开嘛。脚不要开，靠近点啦。连带笑容。不是我美是。我没有讲。我衣服不美，衣服。快点，到爸爸妈妈去拍一张。这里漂亮，这里漂亮，很漂亮。我觉得我们2个老人挺漂亮的。2个老人。那口罩这样子拿着啊？认识了没有？这里。中间，才疏随手拍。真的挺随手。快到你们了，到你们。不要动。拍头像啊你。快点，到你们了。你叫我一个人，你们要帮我拍。最好你是一个人。也是可以啊，一个人。一个人拍就简单多了。啊，这就比较拍照了。哎，这时候好看，走在看。看上面全部同人。来，嘿，讲松子。等下旁边有人，等一下哈。可以耶，好像可以耶。拍，到你了，来，我帮你拿。不要乱指啊！不要先看，还要先。
拿这，还有一个标。你怎么知道中国？我下去可能拿出去，到时改变了。帽子。要可以吗？你要给我单身照好吗？啊，陪我一起拍一下好。可以吗？快点，很重的东西。须是帽子，我只想把它戴帽子。给宝宝戴一下，给宝宝戴一下。哎，很难讲哦，这帽子戴起来好看哦。看这个家庭买的帽子很好看哦。我不要买帽子。让我早看到我早买东西过来了。我也要戴，我都讲好看了要戴。超短嘞！哎，真的好看哦，你看啊。很小。我想要戴哦，想要戴。好看。很有趣。哇！什么意思？哎，这好看哎喂！宝宝比较开心啊，宝宝。这不风格啊。好看的。你知道怎么变好看？就把头发连遮起来。口罩。可以。再来一个。可以涌进了。啊，帽子给弄下。喂，不头嘞，这张手好亮哦。怎么有这么帅的人呢？原来有头发感觉是这样。好嘛嘞！一秒回要看我。哎，宝宝讲到为什么这么帅的好孩子？帽子都包嘛了。哎，如果我早知道了，我跟他走过脚就买，那比较便宜20块了。包嘛嘞！哇，那可以买这东西。你看，当年我买的时候，我们多生气，人家大头大多开心。你看，你看这个对。他讲500块很贵，500块很贵啊。500块有风很减，现在抽到的每个都又还不错。性价比很高。早知道哦，那时我那时看到拍照的时候买了，很好用哦。对，我在想团聚一下还挺多，很好笑。去到云南那时候去。哎，走啊。很好笑。有冷吗？冷好过热。戴帽子不一样的哦。
đúng rồi.哇，水很清啊，水你看。我看这是后面有山水，没有那水啊，一直给你用免费的那个水。你看那个地方啊，叫洗头的地方啊。啊。这边过来，这边过去。嗯。可是我不想想，其实也不就40分钟，你到海路跑去40分钟。你就加1个小时，因为你要从南坡过去，大概就1个小时。如果我想去神户啊，我神户在另外一边，大阪。讲双也不可以讲多一很远，那就很远。结果长大了啊，没有一句话，我跟你说，真的是以前啊。以前比较容易控制。以前还可以比较容易控制，现在不能控制。那冷到苍溜有点，你帮我分分。那个苍蝇在翅膀就射啊，它不能飞。啊，射吗？它重吗？它才不飞。那大概有没有去广州啊？你这个月都去哪里广州啊？有一讲啊，你有日本就怕家里了，那家里。